圆圆着甜美梦幻婚纱，露西派意外成剑拔。平常是大家会注意到我上围，所以我这次想说可以走甜美路线。之前她也是穿这种类似的礼服，结果拍照上传之后，亲戚全部都纷纷联络她，以为结婚了。赶快再补一张我的照片上去。然后可以啊，然后跟他说哦，原来你是嫁给露西派啊，这是亲家公。喂，嫁给露西派嘞，圆圆的我的头。今天晚上10点，小星大跟班。